读课文。桂林山水。在中国广西壮族自治区，有一座美丽的城市桂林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就是人们对桂林山水的赞誉。桂林山秀、洞奇、水美，真是山水如画，名冠天下。俗话说，眼见为实。我们到达桂林的当天，就迫不及待地乘船去观赏桂林的山水。我看过大海，也游过西湖，却从没见过漓江这样的水。漓江的水真静呐，静得让你感觉不到它在流动。漓江的水真清啊，清得可以看见江底的沙石。漓江的水真绿呀，绿得像染过的一样。只有船后的一道道水纹，才让你感觉到船在前进，岸在后移。我登过泰山，也爬过黄山，却从没见过桂林这样的山。桂林的山真奇呀，一座座拔地而起，各不相连，像老人，像巨象，像骆驼，像奔马，形态万千，令人浮想联翩。桂林的山真秀呀，像一幅幅画，像一首首诗，诗情画意，令人赞不绝口。桂林的山真险呐，像刀削，像斧砍，鬼斧神工，令人惊叹不已。桂林山多，岩洞也多。七星岩、芦笛岩是两个最大的岩洞。洞中的钟乳石有的像人，有的像树，还有的像飞鸟，像猛兽。在各种彩色灯光的映衬下，如同童话世界，奇妙无比，令人流连忘返。这样的水倒映着这样的山，这样的山环抱着这样的洞，再加上空中云雾迷蒙，江上小船悠悠，山间绿树红花，让你感到像是走进了一幅长长的画卷里。真是船在江上行，人在画中游，风光胜似画，山水甲天下。翻译：桂林山水。在中国广西壮族自治区，有一座美丽的城市桂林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就是人们对桂林山水的赞誉。桂林山秀、洞奇、水美，真是山水如画，名冠天下。俗话说，眼见为实。我们到达桂林的当天，就迫不及待地乘船去观赏桂林的山水。我看过大海，也游过西湖，却从没见过漓江这样的水。漓江的水真静呐，静得让你感觉不到它在流动。漓江的水真清啊，清得可以看见江底的沙石。漓江的水真绿呀，绿得像染过的一样。只有船后的一道道水纹，才让你感觉到船在前进，岸在后移。我登过泰山，也爬过黄山，却从没见过桂林这样的山。桂林的山真奇呀，一座座拔地而起，各不相连，像老人，像巨象，像骆驼，像奔马，形态万千，令人浮想联翩。桂林的山真秀呀，像一幅幅画，像一首首诗，诗情画意，
令人赞不绝口。桂林的山真险呐，像刀削，像斧砍，鬼斧神工，令人惊叹不已。桂林山多，岩洞也多。七星岩、芦笛岩是两个最大的岩洞。洞中的钟乳石有的像人，有的像树，还有的像飞鸟，像猛兽，在各种彩色灯光的映衬下，如同童话世界，奇妙无比，令人流连忘返。这样的水倒映着这样的山，这样的山环抱着这样的洞，再加上空中云雾迷蒙，江上小船悠悠，山间绿树红花，让你感到像是走进了一幅长长的画卷里。真是船在江上行，人在画中游，风光胜似画，山水甲天下。生字。玉，玉，玉。荣誉，赞誉，名誉。俗，思无俗，思无俗。风俗，俗话，习俗。当，得昂当，得昂当。当天，上当，当真。底，得以底，得以底。海底，底下，到底。然，日安然，日安然。染色，染发，传染。闻，乌恩文，乌恩文。水纹，波纹，花纹，条纹。疑，疑，疑。移动，转移，移民。福，佛无福，佛无福。
沉浮、漂浮、浮现。莲，乐一安莲，乐一安莲。联想、联系、联合。消，西凹消，西凹消。削苹果，削铅笔，削皮。砍，可俺砍，可俺砍。砍树，砍掉，砍伤，砍价。盐，一盎盐，一盎盐。岩石，岩洞，岩层。猛，摸猛猛，摸猛猛。猛烈，凶猛，勇猛。趁，吃摁趁，吃摁趁。映衬，衬托，衬衣。抱，波奥抱，波奥抱。环抱，怀抱，拥抱。卷，基于案卷，基于案卷。画卷，试卷，卷子。词语，俗话，俗话。感觉，感觉。彩色，彩色。句子，读句子。我从没见过漓江这样的水，我从没见过漓江这样的水。桂林山水奇妙无比，令人流连忘返。桂林山水奇妙无比，令人流连忘返。
对话，情境对话。亮亮，你不是学过《桂林山水》这篇课文吗？还记得吗？桂林山水甲天下。我们今天游漓江，你可得好好看看。爸爸，开船了。亮亮，你看，这两边的山像什么？那座像老人，那座像大象，那座像骆驼。以前我登过泰山，也爬过黄山，但从来没见过桂林这样的山。这里的山很险，人很难爬上去。爸爸，这些山里有岩洞吗？有，我们明天就去参观七星岩和芦笛岩，这是桂林最大的两个岩洞。我以前去过，洞里有很多钟乳石，那些钟乳石有的像树，有的像飞鸟，还有的像猛兽，彩灯照下来跟童话世界一样。那我明天一定要在岩洞里多照几张相。亮亮，你看，漓江的水多清啊，连江底的水草、沙石都看得见，真像是一幅山水画。我也有这样的感觉，每次游漓江，我都觉得自己在欣赏一幅幅画，真舍不得走。爸爸妈妈，你们看，山上的树多绿呀，树上还开满了红花，真漂亮。难怪人们说桂林山水甲天下呢，我真想在这里多玩几天。